她本是集万千宠爱的小公主，现如今却沦落到应聘清洁工都会被扫地出门的地步。曾经的她是无数男生的心中女神，现在却是一个离过婚的下堂弃妇，就连自己的亲生骨肉也没有见过一面。她才25岁，可看上去却像一个30岁的中年妇女。虽然她有一个身价上亿的豪门前夫，然而她并不想上前巴结，甚至为了躲避前夫的纠缠，她拼了命的想要逃跑。然而却被一辆飞驰而来的汽车撞倒。在落地的那一刹那，她想，如果时光能够倒流， 父母还在身边，她要赚很多很多的钱给父母养老，工地上学，她还想选择一个很好很好的如意郎君。可现实还在继续，她被前夫和她的未婚妻给救了过来。医生告诉他们，病人伤的不是很严重，但是却长期的营养不良，那是常年的辛苦劳累所致，需要多补一补。席慕白听完却是很疑惑，明明离婚的时候她给前妻下薪和很多的赡养费，怎么会变成如今这个样子？就在男人困惑不解的时候，女人的眼角缓缓流下了眼泪，看着这样惨的夏星河， 楚天心得意至极，几年前你就不是我的对手，现如今变得又老又丑，就更不是我的对手了。于是转头温柔地对未婚妇道：“慕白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回去吃饭吧，也商量一下我们的婚事。现在就走吧。”“好，走吧。”就这样留下夏星河孤零零的一个人。反观他们一家人，正在喜气洋洋地商量着两位新人的婚事，那你们的婚事就定在10月12号。越看你们两个越觉得般配，媳妇人笑着拉着天心的手感慨：“没有碍事的人了。” 你终于成了我的儿媳妇。就在这其乐融融的氛围中，啪的一声，有人不乐意地摔了杯子。你不是我妈吗？媳妇人关切地询问。小林，你怎么了？见状，天心抽出一张餐巾纸，细心地给男孩擦拭，但小林身体抵触，别碰我。然后跳下了餐桌，被爸爸抱在了怀里。我带他到卫生间洗洗吧。小林坐在洗手台上垂头丧气。爸爸耐心询问，你今天一直情绪不对，告诉我是怎么回事。孩子控诉爸爸的行为，我不喜欢楚阿姨，她对我很好，就是为了讨好你， 把我当成攀附你的工具。席慕白皱眉，小小年纪怎么说话这么难听？实话就是难听，你爱娶谁就娶谁，反正我就是多余的。说完头也不回的扭头就走。见此，席慕白大声的呵斥孩子：“站住！是谁教你跟自己的父亲这样说话的？”小林强忍着眼泪回答：“没妈的孩子，不就是这样没有教养吗？”而医院的夏星河像是有了心灵感应一般，猛然惊醒：“我想起来了，为什么我会落得这样的下场？缺失的那部分记忆我都记起来了。” 她本是无数宅男心中的梦中女神，可一场婚姻使她落魄成了中年大妈。她本想靠洗碗度过这狼狈的一生，但一场车祸使她死而复生。原来自己如今狗都嫌弃的境遇，却是一场精心的算计。重生归来，她要报仇雪恨。醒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来到警察局，我要报警，有人蓄意谋杀。从6年前就开始策划了。6年前，我刚从国外回来，当时后面刚好有一辆车一直在尾随着我们。就在我们试图甩掉后面的车时，两辆车可是互相撞上了。 我至今都忘不了那个场景。那个男人当时以为杀掉我得意的表情。警官立即询问：“那夏小姐是否与人结怨或者有怀疑的对象？”我怀疑是我的继母和她的女儿，因为我父亲死后，作为父亲唯一的孩子却没有继承一分财产。好的，夏小姐，我们会跟进这个案子的，有心线索随时与我们联系。从警局出来，她回想起这糟糕的一生，一次蓄意的谋杀，一场失败的婚姻。从公主到乞丐，我一定不会让欺负过我的人好过。就在她走到家门口时，弟弟紧张地跑了过来：“姐。” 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还有你身上的伤势怎么回事？我没事，只是出了一场小车祸。他不想把自己死而复生的消息告诉他们，以免让弟弟和叔叔担心。自从父亲去世后，叔叔就扛起了家庭的重担，弟弟也被迫提前长大了。现在我恢复了记忆，那些拿走我们家东西的人，我会一个一个让他们全都还回来。而前夫席慕白自从白天见了自己的前妻，就心绪不宁。明明离婚的时候他给了前妻一大笔赡养费，于是就找属下调查。原来这些年他一直做最脏最累的活，还要处处受人排挤刁难。 才使现在25岁的他憔悴的像35岁。他连忙赶回家问自己的母亲：“妈，当年夏星河有没有接受那笔赡养费？你都快结婚了，问这个干嘛？再说了，我给他是他自己不要的。你和他结婚本就是一场错误，他自己有手有脚，饿不死的。”席慕白没有想到，这几年夏星河竟然遭受了这么多的苦难。如果小林知道他的母亲变成这样，一定会怪我，是我亏欠了他，我一定会补偿的。于是第二天他就上前妻家拜访：“星河。” 我有事想和你说，这个你收下吧。我知道你没有拿离婚补偿，但你是小林的妈妈，这是我欠你的，你收下吧。星河拒绝，我不想再和你有任何的瓜葛，以前不需要，现在就更不需要了。你好好照顾小林就行了，你走吧，这里不欢迎你，你变了，和以前不一样了。我知道，小智送客，然后一个人看着夕阳，小林再等等妈妈，等我有能力了，一定会把你接回身边。离婚4年。 当前夫与前妻在赛场上相遇，将会擦出怎样的火花？他本是身价上亿的豪门少奶奶，却因小四插足成为了病秧子弃妇，如今更是医药费都交不起的穷光蛋。但作为一名曾经是学校的顶级高材生，他发誓要赚很多很多钱，让家人重新过上好日子。于是他盯上了弟弟手里那台电脑。小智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师兄那边有个急活，但我耗时太久了，做不完。那你给我试试吧，我帮你。就让一切从这里开始。他把电脑打开。
虽然很多年没有碰过这些东西，但是骨子里的记忆却是非常的清晰。只要我的手指触碰一下电脑，记忆就会被立刻唤醒。这款小游戏看起来逻辑很普通，但是流程却有一点繁琐，需要高度的集中注意力，因为一不小心就会出错。但这些对我来说都不是问题，不用查资料，不用测试， so easy， 我只要抬手就知道怎么去写，连思考的过程都可以省略。小智看着姐姐这熟练的操作，不可思议，居然厉害到了这种程度，编程写的速度简直是顶尖程序员的水准，测试结果完美无误，程序运行完美，堪称天才的水平。姐，你真的是太厉害了。好啦，快去找你的师兄吧，可以交差了。师兄，合作愉快，也谢谢你的书。不是我不想把深层次的书借给你，只是你现在还不怎么需要吧。哈哈，不是我看的，是我朋友，他厉害着呢，就是帮你做小游戏软件的人，找个机会引荐一下。好的，有机会大家见一面。师兄，我先告辞了。结果一转身就看见了席慕白，晦气，他怎么在这里？就当我不认识他，反正我们家和他已经没有一点关系了。哪料席慕白却叫住了他，夏至，你怎么来了？那个是我师弟，看来大家都认识。刚才让你帮忙找书，就是要借给我师弟朋友的。就是那个写法有点老旧，但方法却很是高级，甚至和最新的手法相比要更优秀一些。席慕白疑惑，那你觉得夏至的朋友圈里有这样的人存在吗？就在这时，他忽然想起，有一个人，不，一定是我最近太劳累了，怎么可能是夏星河？而这边的夏星河却在悠闲地看着前夫帮他挑的书，打算实施自己的计划。我要尽快掌握这些知识，不久之后黑客大赛就要开始了。小智不解，姐，你为什么要参加这种比赛？想在黑客中崭露头角，参加比赛是最好的办法。现在互联网竞争越来越大，每一家都拼命研发核心技术，就是怕被打败，一旦失败就很容易走向灭亡。黑客大赛是名誉和能力的比拼，只要我赢了比赛，就可以有一笔不菲的奖金，这样就可以给你和叔叔更好的生活了。反观席慕白这边，正在为黑客大赛到来之前做准备。老板放心，我们会在大赛到来之前加班加夜完成系统升级。你敢相信吗？这个离婚少女一个小时狂赚40万，可下一秒竟然被医院赶了出来。但她非常开心，还在和弟弟讨论晚上吃老母鸡庆祝一下。殊不知自己家已经大祸临头，房东上门要债，不然就把东西全砸了。叔叔上前理论，不准动我们的东西，这可是花钱买来的。只听砰的一声，叔叔狼狈地摔在地上，看样子摔得不轻。星河立刻上前查看，光头男见此连忙推拒，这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他自己摔倒的。但星河却想到了这件事不简单，指使你的人是谁，不然的话我们就法庭上见。大汉顿时脊背发凉，这女人不简单，有个姓吴的女人来叫我们赶你们走。紧接着叔叔就被快速地送往医院，二人在病房前焦急地等待。就在这时，医生告诉他们病人情况危机，需要立马做换肾手术，价格30万。两人听完都束手无策，因为他们口袋里只有50元。小智为了减轻姐姐的负担，提议把自己卖给上次做游戏公司筹钱，哪料星河却把手伸向弟弟，50块钱给我吧，我有办法。小智劝解姐姐不要乱来，再缺钱违反乱纪的事情也不能做。放心，不会的，等我回来交手术费。于是他拿着仅有的50元来到了一家网咖，30万就在这里赚吧。幸好我找了不少赚钱的机会，许多大型互联网鼓励黑客寻找软件漏洞，还有一些组织设立了竞技奖励，原本是打算慢慢来的，看来今晚要全部搞定了。随后就是一阵熟练的操作，您的账户转入5000元，但他却嫌弃这样的速度浪费时间，那就一起上吧。如果都是这种小级别的单子，凑够30万太慢，所以还是要寻找大难度的单子。而小智正震惊地看着自己手机，一条条资金到账的消息轰炸。就在他还差最后一笔的时候，他调皮地想到了前夫的公司，虽然想要破解歧视难度系数很大，但谁让他们价格高呀，这可难不倒我。破解高难级别的安全系统，必须要首脑合一，准确精密的计算，不能有一点失误，否则前功尽弃，就像狮子捕食先找到破绽一样，然后逐一击破，一击搏杀。在这个久违的计算机领域里，我才是真正的王者。骑士，受死吧。半个小时后，小智惊恐地看着自己手机到账40万，还多赚了10万。姐姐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就这样不知不觉地到了天亮，少女轻松地伸了一个懒腰，叔叔的手术费搞定了。她本是北大顶级高材生，却因一场婚姻折磨成了病秧子，但她气不过，一口气黑了前夫的大公司，账户瞬间到账40万。于是她的前夫只能强颜欢笑，就连亲儿子也抚平不了她破产的心情，反而拉着未婚妻出门散心，但仍旧摆着她那张臭脸。但未婚妻却有心里的小九九，等我嫁到你们家，母凭子贵，赶走你的亲儿子，霸占你的财产。哪料这个男人却吩咐司机调转车头，我们去看前妻夏星河，女人美梦破碎。喂，你当我是死人吗？看来要见机行事，男人却不自知星河生活过得很辛苦，我要多帮帮忙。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于是几人就来到了医院，但是万万没想到竟然不受前妻待见，于是小四只能装殷勤，星河，我们特意是来帮助你的，听说叔叔病了，你又是我未婚夫儿子的妈妈，我们来看看你。这口气明显是耀武扬威的吧。于是出声制止，把你嘴巴闭上行吗？吵死了。小四脸色一变，星河，那可是你亲叔叔，
难道你就不管他了？慕白，你说是不是？这位总裁却另有一番感想。我这前妻好像变了，从内而外散发光芒，变得自信了，可能是为了讨好，竟然又掏出了一张支票递到前妻面前。这不是施舍，收下吧。从此互不相欠，星河转头接了过来，可下一秒却当着前夫的面把支票撕得稀碎，霸气宣言，好了，从此我们互不相欠，你走吧。可把旁边的小四给心疼坏了，这可是1亿啊，给我买包也好。席慕白强作镇定，如此甚好，算我自作多情。小四看不下去了，要给这女人一个教训，但被过路的医生给制止了。于是这小四又想到了一个歪主意，医生，换肾手术应该要不少钱，我替我朋友出，你们别为难他了。哪料医生却笑呵呵地告诉他，那位小姐今早刚交了手术费，一分也不少，言外之意就是你不要自作多情了。小四气愤，一时忘了伪装，指着女人鼻子骂道，那些穷鬼哪来的钱。然后含沙射影，星河，虽然你们急需用钱，但也不能做见不得人的事啊。话落，霸总却不乐意了，呵斥未婚妻够了，然后丢下了人转头就走。姐弟二人见这情形，来了句慢走不送，附送一句把我不要的男人当成宝，你可真是个垃圾站。后妈为了财产竟然把养女给杀了，幸亏女孩被好心人所救，靠洗盘子度日，可洗盘子要看人脸色，一不小心就会挨巴掌。一气之下她不干了，我要找回自己的厂子，结果刚行动就和前夫有了牵扯，可我只想要儿子不想要男人。当晚她只身一人来到大别墅，佣人惊讶，大小姐这是死而复生了。继母却心虚出来叫嚷，把人给我轰出去，什么东西现在都能进门了。吴荣，你半夜睡觉不做噩梦吗？你是怎么故意制造车祸，怎么在遗产里做手脚的，都忘了吗？谁走还不一定呢。说完走到一面墙下，轻轻一敲，打开机关，拿出墙壁里的房产证，看清楚了，这房子的主人是我，怪不得我找了这么多年都没有找到。但还是连忙否认，这是假的，我今天替你父亲好好的教训你。说完就要上前，却被星河狠狠地踢了一脚，狼狈地摔在了地上。我要报警，有人私闯民宅，是吗？不劳您提醒，我已经报警了。接着就有佣人急匆匆地跑来，太太楼下来了好多警车。继母不想6年前车祸的事情被牵扯出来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我们走，这房子不住了。星河看着离去的人警告他们，你们手里的东西我都会一一的拿回来，等着瞧吧。就这样第二天，他坐在阳台上思考，房子只是第一步，等会还要把叔叔和小侄一起接过来。却不料听见了其他的声音，一抬头，这不是动不动就送支票的前夫吗？席慕白看着远处的小女人，上次在医院就拒绝我的帮助，现在居然能把房子也给拿回来了，看样子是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。于是看见前妻出门就赶紧开车跟了出来，上车，我送你，我想跟你说儿子的事情。打同情牌，星河心动了，他已经4年没有看见孩子。车内席慕白开口，小林这些年没有提问关于你的事情，但我看得出来他很在意妈妈。小林4岁生日快到了，虽然我们离婚了，但是我不阻止你来看孩子。星河默默地低下了头，小林对不起，妈妈以前是没有能力，但现在我可以变得更强大，保护你了。语气前所未有的坚定，好，生日那天我会去。看着女人离开的背影，席慕白松了一口气，还好他答应了。这个女人本想靠洗盘子维持生活，却意外得知自己有个大别墅要继承，便马不停蹄地带着家人住进来。可住别墅的第一天，弟弟却被人给揍了，这是仇人给他的警告。他通过监控调查出了2名嫌疑人，这两人是继妹老公的保镖。原来继母不甘心从大别墅里赶出来，就让女儿女婿教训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，从那个女人身边亲近的人下手。放心妈，等公司和席氏合作完成，我就找人做了那个女的，我可是黑白通吃。我这边新开发了一个杀毒软件，为了和席氏合作，我可是下了血本，马上就要签约了，这可是稳赚不赔的项目，一旦签约成功，我们就能飞黄腾达了，那个别墅就是九牛一毛，到时候夏星河只能死无葬身之地。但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却是很骨感，他们的项目被星河轻松拿捏，斥巨资的杀毒软件竟然被轻松破解。正巧星河可以用这一笔钱来包装自己，你们伤我弟弟这笔账刚好也由你们来承担。崔明得到消息大发雷霆，一群废物，这节骨眼上只要安装我们的杀毒软件，电脑就会立刻死机，你们如果搞不定就统统给我滚蛋。放出消息，只要有人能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就给他500万。而这边的星河正在悠闲地上网打游戏，小智兴匆匆地拿着手机进来，崔氏的黑客事件已经炸锅了，扬言只要攻克这个病毒就给500万奖金。星河一抬眼，才500万吗？攻克这个病毒带给崔氏的利益可远远不止500万呢。为了解决这次危机事件，堂堂崔氏总裁竟然亲自上门来求情，常秘书再给我1天的时间，我保证解决问题。崔先生，我会转告总裁的，但也请你好自为之。就在这危机时刻，崔明收到一条消息，我可以帮你解决，但是我要1000万。姐，你真厉害，原来你就是代号001啊，价钱谈拢，开始干活吧。就这样一阵噼里啪啦键盘声，一键搞定，轻松完成任务。紧接着叮咚一声，账户瞬间到账1100万，竟然多给了100万。星河笑着摸弟弟的脑袋，小智，明天我们去买车，随便选。殊不知这次风波却引起了席慕白的注意，看来这代号001不简单呀，越来越有意思了。
这个女人不爱前夫给的上亿支票，却喜欢攻击前夫的公司系统，致使股票哗啦啦的往下跌。只要她缺钱花，就黑她公司网络系统敲诈一笔。但没想到有朝一日小马甲暴露了，可这位前夫还挺高兴。星河看着这熟悉的 IP 感觉不对劲，席慕白却勾唇一笑，这001终于上钩了。001告诉他，请停止对我的好奇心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，我只是想知道你的真实身份而已，没有恶意，是我大意了，现在必须在他没有入侵电脑之前及时下线。但席慕白非常自信地告诉001，我们席氏名声在外，有没有兴趣来我们公司上班？没兴趣，另请高明吧。什么？他竟然敢拒绝我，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是什么人，这么狂妄自大。就在席慕白攻击对方的防御系统时，对方突然下线，星河深吸一口气，好险，看来以后赚钱要更加小心翼翼了。席慕白没有揭穿幕后之人，还挺失望，这谁这么大胆，竟然敢直接的拒绝我。就这样到了第二天，一家人在一起商量席慕白的婚事和儿子小林的生日宴。未婚妻提议，我们邀请小林的妈妈过来吧，小林这么多年都没有见过亲生母亲。话落，席夫人赞道，还是我儿媳妇识大体，温柔又善良，明天宴会上伯母亲自宣布你俩的婚事。小四高兴，终于熬出头了，我要让那个女人亲耳听见，永远被我踩在脚下。哪料这时管家上前回复，少爷，小少爷已经接到，还有夏星河说他明天会参加生日宴，礼服和首饰就不用您操心了。听完小四就不高兴了，慕白竟然背着我提前邀请了他，那女人居然还跟慕白联系，不知廉耻。席慕白只淡淡应了一声，看向了儿子，明天是你生日，想要什么礼物可以告诉爸爸。小林低下了头，我的确有一个心愿，但是我说了他们不会答应的，还不如一开始就不抱希望。没有，我先走了。而这边的夏星河正在看着儿子的照片发呆，整整三年他都没有见过儿子一面，不知道儿子还记不记得我，我错过了他太多太多，现在我可以弥补他了，明天的生日宴我一定会到场，给儿子一个惊喜。离婚六年，他开着上亿豪车高调的来参加儿子的生日宴，就是让所有人都知道他要把曾经欺负过他的人踩在脚下。殊不知就在刚才，小四还和继妹联手算计如何在生日宴整垮他，儿子还被前夫未婚妻欺负，警告他今天还是我的订婚宴，老实一点。小林听到愤怒，虚伪的女人，一气之下跑开了，留下满屋子的宾客一起等小少爷。可小四却暗自高兴，席林最好今天不要出现，他做的错事越多对我越有利，慢慢的就算是亲爹也会厌烦他。而这边的小少爷一个人孤零零的跑到了门外，看到了一个很漂亮的女人走进了宴会厅。刚才那个人是我妈妈吗？不行，我不能让妈妈进去，他们要在我的生日宴上宣布爸爸订婚的消息。于是立马上前拉住了星河的手，小手牵着大手，一声妈妈传来，星河正愣，三年了，没想到儿子还记得自己。星河蹲下身，好更加仔细地看着儿子的眉眼，一点一滴地记在心里，这是我的宝贝儿子，从出生开始就没有见过的儿子，想把小家伙融在骨血里，却不知道满堂宾客都在斥责这位小公子，太不像话了，淘气也不分场合。就在众人的抱怨声中，大门被人打开，一位鲜艳夺目美若天仙的女子出现在眼前。小林高兴，这是我妈妈。就这样，她在众人惊艳的目光下踏步而来，一下走进了席慕白的心里。看着如此光鲜亮丽的夏星河，小四有点不可置信，他不是又老又丑吗？紧接着众人艳羡，席总真是好福气，前妻这么漂亮，如今又有美人在怀，真是人生赢家呀。小四听众人的议论声顿时就不高兴了，为了不落下风，立即摆出女主人的姿态，热情地上前打招呼，哪知两人全都假装没看见，径直走了过去。只见小家伙立马上前拉住爸爸的大手，我们一家人终于在一起了。就在这时，席夫人上前呵斥，小林你跑去哪里了？嘿嘿，我去找妈妈了。星河欣慰地看着儿子，不愧是我生的，一眼就知道妈妈是谁。而此时的席慕白却静静地看着自己这位前妻，是什么原因让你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？却不知道这身行头全是黑自己公司系统赚来的，妥妥的冤大头。就这样一家人齐聚一堂，生日宴开始了。离婚六年，他开着上亿豪车带着儿子高调地参加前夫的订婚宴，就是要警告所有人，他要把当初插足他的家庭谋害他家财产的人踩在脚下。可下一秒竟然差点被送进了监狱。就在所有人以为他今天是来破坏订婚宴的时候，星河不屑一顾看着某人告诉众人，追我的人都从这里排到的法国，他算什么东西，能让我来到这里的并住进我心里，全场只有一个男性，那就是我儿子。席慕白有点不太好受，难道我还配不上他了？星河不想跟席慕白待在一起，就起身告辞。在离开的时候，刚好继妹夏无双擦肩而过，哪料夏无双紧紧地抱住了星河，星河吃痛把这女人推开了，可夏无双却吃痛地躺在地上，手紧紧地捂住肚子，我的肚子好疼呀，孩子，我的孩子。崔明丽马上前扶起她，无双你身体怎么了，是不是夏星河搞的鬼？见此情形，顿时引起了周遭的议论，怪不得席总要和这夏星河离婚，心狠手辣的女人谁喜欢，连孩子都不放过。夏无双却可怜地开口，老公，姐姐肯定是不小心的，我们不要怪她。星河却不惯着这对夫妇，
报警吧。这就是你们想出来的招数，抢走我夏家的资产还不死心，竟然还要污蔑我爸唯一的女儿入狱。姐姐，你为什么要这样说我们？我们可是你的亲人呢。不过我不会怪你的。看看这人真是铁石心肠，妹妹流产了还为她说话，竟然还想争家产，真是冷血无情。就在这时警车到达，崔明指向星河，快，警察把她抓起来。就是这个女人伤害我妻子肚子里的孩子。这位小姐，那位先生说的是不是真的？真的话，那不好意思，跟我们走一趟。眼看星河就要被带走，突然席慕白走了过来，你们应该给夏星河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没想到星河却反问警察，你们知道诬陷罪有多重吗？这跟故意伤害罪一样，轻则关押一周，重的话三年。大家听到了吗？我想请大家做个见证，以免到时候他们夫妇两个耍无赖。席慕白上前，这个见证我来做，在我席家的宴会上出事，自然要给你们一个公正，你放宽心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离婚六年，他开着豪车美美的参加前夫的订婚宴，可下一秒竟差点被送进了监狱。众人都说他蛇蝎心肠，害自己妹妹流产，这屎盆子当然不能扣自己头上。随即星河当着众人拿出一个录音笔，里面的声音播放了出来。夏星河，这才多久你就翻身了？都是夏家女儿，你凭什么要这么猖狂？我会跟你好好的算账，接下来咱们好好玩，姐姐你看。录音笔传出的声音还在继续，夏无双是彻底的坐不住了，这是假的，这不是我的声音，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席慕白没有理会，警官，现在真相已经大白，带走吧。慢着，光凭一个录音笔就能断案，你们欺人太甚。夏无双抱头痛哭，这世上能有哪个母亲伤害自己的孩子呀？我可怜的孩子，你这肚子是真是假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竟然如此，找个医生检查一下就好了。紧接着人群中有人举手，我是一名外科专家陆琪，我来为您妻子检查一下。夏无双的手刚伸向前，却被崔明一把抓住。慢着，然后语气一转，哪还有刚才半分的嚣张样。无双，你告诉我，是你骗我有孩子诬陷夏星河的吗？我知道你曾经被他欺负，可你也不能骗大家呀。此时夏无双知道计划已经全部暴露，只能自己咬牙承认，但不能连累自己老公，日后可以让老公收拾那件女人。立刻捂着脸下跪，我错了，是我鬼迷了心窍，都是夏星河的错，我只是看他这么嚣张，想给他一点教训而已。怎么霸占我夏家财产还不够吗？还想教训我，我父亲是怎么死的？唯一的女儿却没有继承遗产，你们心里没点数吗？这时众人又在声讨，这养女真是不要脸呀，诬陷姐姐害死爸爸，假怀孕害人也不怕遭报应。你们不要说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爸爸不是我害死的。警察同志，这人精神有点不正常，带走吧。在一众人的视线下，夏无双被警察带走了。崔明恶狠狠地看着夏星河，你给我等着。看着被带走的人，星河心里除了一口恶气，但此时席慕白独自上前提醒，崔明可不是好惹的，最近当心一点，不劳您操心。我知道了。本是别人眼中受人欺凌的洗碗小妹，却是在前夫的订婚宴上把妹妹送进了大牢，更是把前夫的订婚宴搅得鸡犬不宁。可这却引来了前夫的另眼相看，但他并不想理会，他要把曾经伤害过他的人一个个送进地狱。因此他就把第一目标放在了妹妹的丈夫崔明身上，这个人曾经为了利益盗取了朋友胜利的果实，从而导致那个朋友家破人亡，居无定所。小智气愤，姐，这人真卑鄙无耻，我们现在就去弄他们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找当年被崔明陷害的人。吴荣、夏无双、崔明，你们就等着被一锅端了吧。哪料刚来到人家门口，就看到一群叫嚷的人，两个狒狒在学狗叫，你们这些穷鬼连房租都交不起，快给我滚。被骂的少年卑躬屈膝，对不起，请再宽限点时间，我会给你的，我们不能流落街头。我告诉你，你这个有爹生没娘养的家伙，再不行就用你那个疯子姐姐抵债。我看呢，你那个疯子姐姐肯定做了太多缺德事，被哪个男人抛弃了才疯的。对，她姐一看就不是个好东西，喜欢勾引人。少年拼命辩解，不是的，但瘦小的身体根本拦不住两个彪形大汉。一推开门，就看到缩在墙角里娇弱的病美人，紧接着妇人扯着病美人的头发，男人掐着少年的脖子反扣在地上，嚣张至极。尽管少年拼命的反抗，瘦小的身体想给姐姐撑起一片天，但也依旧无可奈何。就在这绝望的瞬间，他想，如果现在有人能够救救我姐姐，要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就在这时，星河如天神降临，住手，他们的钱我来还，滚出去。拿钱，夏至大声呼喊，到我这里来拿。少年看着星河困惑不解，随即走到姐姐身旁，好像有了依靠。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帮我们还债？真聪明呢，帮你肯定是有条件的，我想让你帮我杀一个人，一个人换你姐姐平安一生，你可愿意？少年迟疑，你开的条件很诱人，但是我不认为你能照顾好我姐姐，杀人偿命，我死了姐姐怎么办？那么如果我要你杀的是我们共同的敌人呢？崔明，我凭什么要相信你？一千万够不够？少年动容了，都是因为那个畜生姐姐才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有了这些钱姐姐的病就能治好，但只要姐姐平安无事，我做什么都行。好，我答应你，请你一定要信守承诺，想清楚了就拿着这个地址过来找我吧。就在这时小智走了进来，缓和了气氛，姐，那两人搞定了，拍着少年的肩膀调侃，哥们放心啦，跟着我姐有肉吃，这是好事，不要整天愁眉苦脸的，杀人这叫做好事。
这时只见星河调皮开口，杀人是骗你的，少年人你真是太单纯了，好好享受在这里的最后一个晚上吧。他只因加班喝了一口小酒，就从北大高材生成为了一个废物，甚至连累唯一的亲人都为他成为痴傻之人。可他不仅不报仇，反而就此颓废。即使看着他的姐姐遭人欺负，自己被迫给昔日仇人下跪，但他仍旧没有任何办法。虽然他自己能忍有仇不报，但是星河可忍不了。为此星河找到了此人，跟我合作，你过去所受的欺辱我都会让你无数奉还回去。那么就从现在开始。他带着姐姐从破败的小木屋来到了星河提供的豪华大别墅，别墅暗藏玄机，地下室里有无数台先进设备，一般人根本发现不了。星河告诉萧默，你这么多年没有碰过计算机，先把这些资料看了，我们要在5天的时间研究一款可以毁灭催眠的金刚杀毒软件，这根本就不可能。虽然催眠盗取了我的研究成果，可杀毒软件也在升级，早已不是当初的那个版本了。这时小智上前缓解气氛，萧大哥，你是不是感觉我姐特别狂妄自大？但是我姐的脑子与众不同，你放心好了。就在萧默还在颓废5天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事情，星河已经上手做出了行动。但当萧默看着星河所写的编程竟然没有一点漏洞，所有的机器测试结果完全 OK， 他相信了夏星河的脑子是神级脑力，不是一般人可比拟。哎，你姐真的不是外星人吗？哈哈，不是，要不要喝奶茶？正常糖可以吗？这时就见星河走了过来，剩下的事情就交给你们了。二人一脸懵逼，完全不在状态，这能行吗？5天后，一年一度的黑客大赛即将开始。就在三人信心满满准备出发时，警察却走了过来，请问您是夏星河小姐吗？有人起诉你涉嫌诬陷罪，麻烦现在跟我们去警局接受调查。崔氏几人果然怀恨在心，偏偏在黑客大赛这天起诉，真是卑鄙。夏至不乐意了，我姐才没有，他们本来就……但剩下的话被星河打断了，小智，你跟着萧默去参加比赛，我跟他们走一趟，我相信你们。就这样二人顶着重担来到了比赛现场，两人分头行动。可偏偏萧默一转身遇见了这辈子最不想看见的人，这么多年没想到你这种丧尽天良的人竟然还活着，我也没想到，以为你早就活不下去了呢。听完萧默愤恨不已，当年催眠夺走我开发的软件才有了今日的成功，但这人却恩将仇报，让我在这个城市根本活不下去，我只好带着姐姐苟且偷生，本以为这辈子就这样了，但好在今日就是我翻身的希望。哪料催眠嚷道，快抓小偷，紧接着萧默就被按在了地上摩擦，硬盘掉落了出来，他奋力挣扎，你们放开我，伸手就要拿硬盘，但却被催眠狠狠地踩在脚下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，这么紧张干啥，一看就是重要的东西了，让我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，你们新开发的软件吗？那这就是我的东西了。萧默态度软了下来，催眠，我求求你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你把东西还给我。催眠大笑，你也有今天呀，看来这东西的确对你很重要，那么你只要给我跪下磕个响头，我就还给你。催眠，今日所受之辱我定会加倍奉还给你。离婚6年，他是别人眼中任人欺凌的豪门弃妇，却在前夫订婚宴上大放光芒，可得到的却是一纸调查令，曾经狗都嫌弃的命运他都没有放弃，可为什么偏在今天他就要扬名立万的日子，一顶诬陷罪扣了下来，甚至还有1年的判刑，2000万的赔偿款，但他仍然不想被命运所打败。竟然如此，那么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，就凭你们也想让我下跪求饶，那么看谁能笑到最后。继母怒气冲冲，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，看我怎么打死你。星河可不惯着，脚一踹把继母打趴在了地上，哪里还有刚才的嚣张样。夏无双立刻上前查看，妈，你没事吧？快给我让夏星河跪下，给我妈道歉。接着有人踢向星河的膝盖弯，意图让星河下跪，可夏无双却从后面拿起了一根棍子，狠狠地朝星河后脑勺砸去。而这边的小智眼睁睁地看着姐姐被警察带走，只好想办法找人求助，但是能帮他们的只有姐姐的前夫了。席慕白看着来人问道，所谓何事？席总，我姐姐被人带去了警察局，希望您能帮她一把。席慕白淡淡开口，是你姐姐让你来的？不，不是，我自己要来的，能帮她的只有你了。我知道了，你走吧。小智沉默了，难道她不愿意帮姐姐吗？黑客大赛只能靠我和萧默了，没有星河的黑客大赛两人都束手无策，对方刚上线就攻破了他们的第一道防线。萧大哥，我们也要加把劲呀，替姐姐报仇。但对方却步步紧逼，仅十几分钟就攻破了他们第二道防线，二人震惊当场，好快，他们才刚刚攻破对方的第一道防线。萧大哥，我们要快啊，这样下去我们必输无疑了。所有人都看着台下的几个人，看来今年获胜的还是催眠的公司，当真是厉害啊。眼看事情发展的情况不对，小智抬步就要走，我不能辜负姐姐的期望，我要去找我姐，不能就这么输了。幸好被一旁的萧默及时拉了回来，不要冲动。我也不想冲动，可我们根本不是他们的对手呀，只要姐姐来才能击败他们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两人一抬头就看到上面那个嚣张至极的男人，崔总，今年第一名非你们莫属了，哈哈，借您吉言了，就凭你们两个小崽子也想击垮我，做梦去吧。星河在扬名立万的那一天被人送进了监狱，而他的妹妹还想置他于死地，幸好前夫还留有旧情，派了律师来保释夏星河，随即拦下了下狠手的妹妹，这位小姐，
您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该有事的是他们母女。然后一巴掌甩了过去，夏无双，今日若我不败，明日就是你的死期，你给我等着。随后星河就来到了比赛现场，看到了来人，几人震惊，但心思却各有不同。星河拍拍弟弟的肩膀，示意放心，小智告状，姐，我们的软件已被对方攻破了两道防线了，我们才攻破了对方一道。小智指了指一旁，他很厉害的，不要小觑。星河看了对方一眼，是个人才，但我也不差，姐，我们快开始吧，不然来不及了。但星河却道，不急，抬头看着坐在高台的男人，崔明，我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多行不义必自毙。然后在众人疑惑的眼神坐下，什么情况，区区一个女人也能参加比赛，我都没有听说过这个人，不自量力。但就是这个看起来微不足道的女人，熟练的操作却让对方胆寒，也让前夫和一路大神大惊失色。难道前段时间黑我公司系统，导致我损失好几亿的人是星河？他就是001。不过也难怪，星河本来就是全球顶级学府毕业的高材生，只是嫁给我之后埋没了他的才华。这时同伴打破了席慕白的思绪，这个女人太厉害吧，15分钟内攻破了对方的防御系统。席慕白骄傲，她就是有这个实力，我相信她。同伴却疑惑了，这到底是什么样的女人，能让席总这个万年铁树开花。就在两人聊天的功夫，星河已经赶超了对方，对手也感觉到了对方实力不可小觑，看来要使出我真正的技术了，看看到底谁能够更胜一手。很明显星河抢占先机，这样下去崔氏看来要输了。而席慕白并不关心比赛结果，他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这位前妻。明明他今天没有那天在订婚宴上精致，但是今天的他却更加的耀眼夺目，吸引眼球。就在席慕白欣赏星河的能力时，突然星河站了起来，小智带来了一个不好的消息，姐姐，不好了，爸爸被人绑架了，要我们停止比赛，不然就撕票。六年前他像条狗一样的讨生活，六年后他带着儿子霸气归来，可这却变成了灾难的开始，被造谣，被追债，关局子，甚至在赛场上公然威胁，爸爸被人绑架了，要你立刻停止比赛，不然就撕票。星河抬眼看向崔敏，无耻之徒，竟然玩阴的。众人也不知内幕唏嘘，这女的是不是退缩了，怎么不比赛了。然而成败只在这一瞬之间，崔明做事漏洞百出，我从警察局到比赛现场才待了10分钟，他们怎么可能预料我会从警局出来，这是假的。就在这时 X 管家测试能力 100%， 星河走到崔明面前，你就要输了，拿偷来的东西也敢和我们比，不自量力，你的脸皮真的比城墙还厚，一派胡言，给我狠狠地教训他。席慕白的声音在身后响起，我看谁敢动手，这是比赛现场，不是你们闹事的地方。崔明，你敢和我打赌吗？一会结果出来，我要你当着所有人的面给我磕3个响头，并大声说我败了。笑话，我崔氏的地位岂是你一个女人能撼动的。星河自己无视某人，转头对席慕白道，谢谢你刚才的解围，不客气，我也很期待比赛结果。就在这激动人心的时刻，主持人宣布今天的冠军是 X 管家，恭喜你们。不可能，崔氏怎么会被一个新研发的软件打败呢？但墙倒众人推，崔总，做人愿赌服输，下跪吧。怎么，崔明，你是想赖账不敢吗？话落，崔明的膝盖就被踢了一脚，扑通一声倒在了地上。夏星河，说大声点，3遍，不然我听不见。紧接着崔明当着众人的面大喊了3声，我败了。喊完之后，一个椅子朝星河扔了过去，这要砸在身上可不轻呀。但有人一把抓住星河的胳膊，席慕白把星河拉到了自己身边，关切地询问，你没事吧？好险，我没事。这一幕落在众人眼里就别有一番韵味，这万年的铁树开花了。我跟你说呀，这夏小姐是席总的前妻，怪不得呀，席总艳福不浅呢。就这样黑客大赛以星河成功拿下第一名结束。席慕白拉住他，有空的话多陪陪小林。想起自己的儿子，星河只觉得亏欠，那么接下来的日子我要好好的补偿我的孩子，还要让那些黑心的人得到他们该有的惩罚。至于那个人，毕竟再高的海拔，再深的雪，也冻不住那颗躁动的心。善良里要藏着刀锋，路漫漫，道阻且长。